泰迪母狗发情前什么症状？其实母犬的发情呢，并不是那么引人注目，可能你要通过阴户的变化才能看到。那么在发情的时候呢，阴户一开始会有轻微的肿胀，然后之后呢，会有一些透明的粘液分泌，然后再往后呢，会见到一些粉色的粘液，或者一些出血量比较大的呢，会见到有鲜血的滴落。然后这个时候小桃子，也就阴户啊，它会肿胀的会更厉害，这个你才能发现到是发情了。当然，有极个别的一个母犬呢，它发情的时候呢，行为也会有改变，比如说会特别的亢奋、激动会想去和其他的小公狗做一个比较亲密的接触这个时候也能发现是发情的一个情况。当然，也有一部分发情也会带来困扰，比如说有的时候因为自己的一个体质并不是特别好而发情这样的一个情况，就造成了免疫力一过性低下，有的时候也会发现，哎，我们家小狗最近怎么蔫儿呢？食欲也比较差。然后也总是嗜睡，那这个时候我们发现，哦，原来它发情了。那这一类小狗你要格外去注意，因为这可能是它自身免疫力就不太好，然后发情也造成了免疫力低下，这些综合的情况所导致的。小贴士：母犬发情并不是很引人注意，阴户会有轻微的肿胀、透明的粘液分泌，之后见到粉色的粘液或者出血量比较大。当然，也有个别母犬发情行为有些改变，特别亢奋，会想着跟其他小狗去做亲密的接触。不过这段期间可能体质不好，免疫力低下，食欲变差，总是嗜睡。